欢迎来到小九聊剧，今天小九带来《腋下之复仇千金》第103至104集。我明白，吵架。今夏见陆毅离开，方才缓缓从角落内走出来，他不愿回到陆家，便是不想面对现实生活中的鸡毛蒜皮之事。可陆毅坚持，他终究是无法开口拒绝。有人的地方便有是非，这是亘古不变的真理。就像刚刚的一出大戏，他心中清楚，这是陆夫人故意让他听见的。他说不动陆毅，便想要自己知难而退。哎，只是陆夫人不懂，不是他不想退，而是陆毅不让他退，他也是左右为难。今夏不情愿地敲了敲门，待得到陆夫人的应允后，方才提裙而入。陆夫人见到今夏，依旧是笑容满面，亲切地招呼着：“我的儿来了呀。”快快入座，娘特意让小厨房准备了些你爱吃的小菜。谢谢娘，和我便不要客气了，你是一个好孩子，是我们陆家对不起你。陆夫人略有些惭愧地低着头，她偷偷地瞥了一眼今夏，试探性地说着：小小，你不要怨恨陆毅，当初你掉入悬崖，一儿寻你不到，宣布了你的死讯，后来你爹过世，陆家一时间陷入绝境，是吴家挺身而出，帮助陆家渡过了难关，故而才定下了陆吴两家的亲事。今夏一时间有些错愕，他不可置信地望着陆夫人，结结巴巴地说着：公爹他，孩子，你还不知道吗？你消失的第三个月，你公爹便过世了。陆夫人提起自己昔日的夫君，瞬间红了眼眶，眼泪不受控制地往下流。对不起，我不知道此事。今夏扶住陆夫人的胳膊，柔声安慰着：不怪你，你当时不在京城，自然是不会知晓此事的。娘，公爹是被人害的，还是病逝？他这些年南征北战的，身子骨早就垮掉了，我让他把手中的公务交给你兄长，他又不放心，一直坚持着。你遇害后，严家又处处针对陆家，严陆两家交恶，你公爹急火攻心，便早早撇下了我们孤儿寡母。陆夫人越说越伤心，最后直接伏案不起。今夏轻轻地拍着她的背，安抚道：娘，不要担心，我不会让陆毅陷入两难之地，我也不会再做出伤害陆家之事。夏小小早已死在了2年前的崖底，而我现在是袁今夏。陆夫人擦了擦眼泪，握着今夏的手，欣慰地说着：娘就知道你是一个懂事的孩子，你尽管放心地住在陆家，娘定会将你当成亲闺女来疼。嗯，娘，我暂时会住在陆家，一来我不想刺激陆毅，二来我不想出现意外，让严世蕃有机可乘。今夏冷静地分析着，虽说他心疼不已，可他却又仿佛早已预料到事情的发展，虽痛却又没有那么难以接受。陆夫人连忙又夸赞今夏几分，她就喜欢这般有分寸的孩子。婆媳二人各怀心事地吃完了晚膳，今夏笑着与婆母道了别，心事重重地往陆毅的小院走去。其实他从未奢望与陆毅能再续前缘，在他心底，他和陆毅的相逢都是他抢来的，他们本就是陌路人，可陆毅的步步紧逼让他一时间迷失了方向，让他险些忘记了自己是重活一世之人。有些事情冥冥之中早已注定好了，就像夏家终究还是遇害了，就像陆家和吴家的姻缘终究还是有了结果，不过是晚了一步而已。今夏不禁苦笑出声，他突然间觉得自己就像一个小偷，偷了时间，偷了别人的姻缘，他也不知自己重来这一趟到底意义何在，想要改变的丝毫没有改变，反而给别人添了许多麻烦。呵，今夏摇了摇头，慢腾腾地走回了小院。娘和你说了什么？低沉的声音在小院内响起，吓得今夏一个哆嗦。他笑呵呵的抬眸，故作玩笑地说着：你怎么站在这里？像个鬼似的，吓我一跳。袁今夏，你别转移话题，回答我的问题。陆毅目光如炬，盯得今夏如炙烤一般，心底越发烦闷起来。我又不是你的犯人，你凭什么审问我？今夏无视陆毅的逼问，径直越过他，笑嘻嘻地走回了房间。
陆毅紧随其后，重重地关上了门，上前一步，抓住了金夏的手臂，面色沉重地逼问道，说，我娘到底和你说什么了？金夏叹了一口气，略有些心疼地望着陆毅，弱弱地问了句，陆指挥使去世，怎么从来没有向我提起？陆毅神色忽然暗淡下来，他松开了金夏的手，默默地避开目光，淡淡地回了句，都是过去的事情了。那一年，你一定很难吧？金夏抬眸望去，满眼疼惜。是啊，那一年，小小坠崖消失不见，陆指挥使病逝，严家频繁向陆家施压，一时间树倒猢狲散，陆家背负受敌，陆毅暗中联合吴家、徐家，再加上蓝清玄的助攻，重新替兄长争取到指挥使的官职，这才保住陆家在朝堂之上的地位。可这一切都过去了，陆毅自然不能向金夏再提起，他只是云淡风轻地说了句，还好，都过去了。金夏忽然握住了陆毅的手，坚定地说着，陆毅，不管你做出怎样的决定，我都理解你，我经历过痛楚，我比任何人都能够理解，为了家族做出任何牺牲都是值得的。陆毅冷笑一声，嘲讽般地说着，就像你当初一样吗？为了家族牺牲掉自己的婚姻？金夏扫兴地收回了自己的手，白了他一眼，不悦地说着，我是真心的，你这样的真心我要不起。陆家的事情你不必操心，你只管乖乖做好你的陆少夫人，其他的事情自有我处理。陆毅冷言冷语地说着。很显然，金夏自认为通情达理的话成功地激怒了陆毅。当然，金夏也不是好惹的主，他本是一片好心，奈何有人不识好人心，他气哼哼地说着，既然我是外人，那你也不必管我的生活，我自会为我自己负责。袁金夏，你知道我话中的意思，你不必故意激怒我。陆毅，你也知道我话中的意思，你也不必不识好人心。两人针锋相对，互不退让。陆毅皱着眉，凝视着眼前的小女人，恨不得将心拨开，让她仔仔细细瞧个遍，让她知道她的好心对她而言到底有多么的伤。她还不至于需要联姻来保住陆家的满门荣耀，她还不至于需要女人来做自己的后盾，她也太小瞧她陆毅了。可到嘴边的话硬生生地被她咽了下去，眼前的女人她多说一句都觉得是对牛弹琴。是的，她就是一头倔牛，一头蠢笨的倔牛，可她偏偏拿这样的她毫无办法。